娘，哎，哦，我的，啊，这心脏怎么这么痛啊？跟快死要命一样。彭南海他们呢？还没过来。这个地方荒僻且不安全，赶快走吧。哎，你等等我，啊，我难受，你背我一下。 自己走。哎，我跟你说，啊，这山里头野兽多的很，万一突然冒出来狼啊虎啊的，吓死你！我这乌鸦嘴，该不会是被我说中了吧？哇，这这什么玩意儿啊？ 野人，他们根本就不是人。你这个匕首没有用、啊。你不说那轿子里是那个男的吗？谁想到他俩怎么还调换位置了？不过那个大师倒没忽悠咱们，这些野人还挺凶的嘛。废，等等，要是被那些野人给伤了，我饶不了你。他们不会吃了咱们吧？吃了你倒有三分可能。这时候还分你我？吃了我？ 你也是下酒菜！哎呀，老大，去的话就暴露了。什么时候了，还计较这些？你先走，我来对付他们。 谁？谁开的枪？你看见了吗？可能是生事又多事的人吧。老大，好想法。老大，咱们还是撤吧。要是被余寨主发现是咱们在做局，以后就没戏唱了。嗯，也好。反正那些野人都已经死了，等等应该不会有危险了。 情况啊，他们不都死了吗？ 竟然还有其他灵族。